下书了哦，你要做，对，我要给你做才对。老师起来啊，起来啊！老师，你裙底里面是空空的，透明的，你的脚也是透明的。哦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森林，我们今天的夜晚恐怖老师 Red Teacher， 没错，是一个非常奇葩的，谁开门的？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游戏啊，它的故事呢可以突破你的想象。总之呢，我们主角是一个学生，然后呢他是一个强奸犯，对，他强奸了很多人，强奸了学生甚至老师啊。那么就在今天呢，学校空无一人，有一个老师要来找他复仇，所以呢他必须逃出去，他必须逃出去，开门 ，Open the door，Open，Oh my god， 就是这个老师，他来找我们复仇的，没错。没错，因为我们强奸了太多学生跟老师了。哇，我第一次看到这故事的时候，哎，可以吃蛋糕哎，好吃，猫咪喵。我第一次看到这故事的时候，我也吓一跳啊，为什么会有这种故事啦？老师来了，哎，要开不开了 ？OK， 我们的目的呢就是逃离这个学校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拿到一张卡还是密码吧，来解锁这个。OK， 先把这些柜子开开看。有东西吗？里面 ？Hello， 没有。这里呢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不要追我！这里怎么黑黑的？哎、哇哦！为什么我听到 Holy Jump 那个还用那个有版权的音乐？哦，这什么东西 ？A12， 哇哦！按一下，我按一下就带我去看某个 YouTube 频道，为什么哈？这什么鬼地方啦、啊？恐怖老师，我知哦哦哇哦哦哇哦！我知道错了，我不会再强奸学生，也不会强奸老师了，好吗？我会争取我们同意的。OK， 好，我先走了。哎呦，还是卡住了，不要管他了，卡住了。这里呢？哇，这是一个飞行学校吧 ？OK， 这边还有楼上可以去看一下。哎，蹲下！这边有什么？有个通风管，然后还有一个，这什么东西？我拿一张卡片嘞。然后这个呢？哦 ，OK， 从这边下去 ，OK。我拿一张奇怪的卡片嘞，老师 ，Dimo， 我看到这个卡片写着 Dimo， 是这个的吗 ？DBB， 哦，哇哦，我可以逃出去了吧？不行哎。老师，你怎么还卡住了？哎呀，真是的，什么都不会呢。这里呢？这里有什么？哎，卡住了！哎，走开，变成我卡住了！哎，卡住了，走开！哦，这也需要一个 hammer。这游戏为什么用那个有版权的音乐啦？那个 Holy Jungle， 讨厌呢，还卡住啊！不要管他，我们去楼上看看。再见了，老师，你慢慢卡住啊。哦，这边还有一个洞哎，这边有一个下水道哎，哎，有够烦的，老师闭嘴，老师，这边太暗了，我什么都看不到。这是通往哪里的？哎，这边就是那一边呐、啊，为什么来这一边啦？就是拿钥匙卡那边，音乐够了，音乐是够了没啦？这边什么房间啦？够了啦，这什么？哇哦！哇哦，这边还有一个洞哎！What the hell？ 喂，我下来到这里，哎，钥匙哎，我拿钥匙了。Oh my god！ 那这边怎么办？我没有 hammer 啊，怎么办？我没有 hammer， 我卡住了，说白痴啊！我怎么跳起来？这游戏不……等一下，这游戏不能跳的话，那可以蹲啊？不行哎！我卡住了，老师 ，OK， 奇怪的老师呢？哎呦，真是的，不知道想什么，一直在那边 Hold you, Jungle。怎么这个药开不开的啦？要不要开的？我要进去，嘿。开心了，这个怎么可以打开啊？这个 ，Hello 老师，老师为什么这个不能打开的？老师，啊！我要去拿卡片了！哎呦，老师啊，你把我撕裂了！哎呦，
只不过是强奸，强奸很重大哈，强奸。嗨，老师，不要追了，不要追了，哎呦，亚美姐，哎呀，老师跑好快哦，老师跑好快哦，不行，一定要把老师卡住，我们要把柜子给打开来啊，这样老师来的时候就会卡住了。对对对，把柜子给打开。哔哔哔哔哔，哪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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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音乐都是骗我的，是不是？嗨，追过来啊，老师追过来啊！没有，他没追过来，我要先找 Hammer， 这里有吗 ？Hello， 不能开呢，厕所有东西，哎，这厕所怎么这样的？哎，这样就不怕老师来了。突然间有音乐，怎么回事 ？Hello， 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什么东西？拉，我转了。嗯，这怎么用？这什么鬼东西？不知道哎，拉爽的吧？打开。谁？你好，谁有 Hammer？ 我要找锤子哦，你个锤子。这里是食堂，怎样？这是孤儿院吧？这不是学校吧？怎么食堂是这样的、啊？还有厨房哎，这个食堂也太厉害了吧？哦 ，Hammer 在这里。这个厨房一定会爆炸，听我说的会爆炸。我们在利用 bug 从这边下去啊！下来了 ，hello！ 哇，然后就看到钥匙就在这里了呢。然后把门给打开，然后把木材给敲掉啊，这样我们就有 bug 钥匙。钥匙还自己移动。Oh my gosh！ 我吓死我了 ！Oh my god！ 好，第四关了，第四个教训了。我拿着钥匙，好吧，我拿着钥匙呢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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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！我出去，拜拜，还跟我挥手，两个老师，我看到了，干嘛跟我挥手？你离开了这诡异的地方，但是这不是故事的最后啊。哦，之后呢？你会找到新的地方，还有新的秘密啊！记住，我只是一个拥有12岁的孩子。哦，哇哦，12岁的人制作的，哇哦，怎么可能做出这个游戏？哇哦，只有12岁，支持一下还不支持？哇，那些 bug 通通都是浮云啊！你只是12岁而已，你就可以做出这个游戏？哇哦，虽然 bug， bug 带给我很多好处啦。真的是12岁的人制作这游戏的吗？很难想象哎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死亡的话，究竟会如何呢？为什么我一来就要吃一个蛋糕？那蛋糕有没有毒的、啊、？Hello， 12岁我还在干嘛？12岁做这种游戏？但是这个 bug， 怎么没有 bug 了？What the hell？ 我玩完了才没有 bug。然后这次喷火哦，就是你要玩过一次之后，你才可以知道这个秘密哦，也太酷了吧！但是我怎么上去呢？我没有跳这个按钮啊！哦有，哇哦，还有这种设计的，就是玩过一次之后呢，你再来玩就会不一样了。这个喷火枪可以对付老师的，老师 ，Where are you， 老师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老师还是比较强啊。这个应该只是装饰而已吧？这边我喷，不能烧哎，这应该只是装饰哎。对对对，然后按这个的话，应该可以到作者的 YouTube 频道去。在这里 ，Hello， 哇，哇哦，老师 on fire， 再烧多一下，再烧多一下啦。吓死我！你要做？对，我要跟你做才对。老师起来啊，起来啊！老师，你裙底里面是空空的，透明的，你的脚也是透明的。哎呀！第三个教训。哎呀！第四个教训。哎呀！第五个教训。结局了吗？总共有几个教训啊？不会有第六个？嗨，老师！老师把我干嘛？老师！老师一直拿书砸我的，老师好凶残哦！
哦，这个老师真凶残啊！哎呦，也是啦，我强奸的老师嘛。12岁的少年怎么会想出这种故事呢？太奇怪了啦！讲一个好一点的故事嘛。12岁的少年已经不清纯了，哈哈，不是我教坏的哦。